老铁，我们这里又来玩一款手机游戏，就是饼干大逃亡。那废话不多说，赶快开始吧！而且这个饼干好像说中奖可以拿到奖杯。哦，原来是有多人游戏来的，还是单人游戏哦，很快哎！哎呀，我肯定拿第一名的，放心吧，观众，不然很浪费你们时间。看目前是第几名？我的第9名。哎呀，很快就追上了啦。哟，差一点点。我需要冷静，所以我没有讲这么多话。毕竟我对没有难度，我 professional。哎呀，怎么没有命的啊？哎呀，怎么没有命的啊？啊！我第几名？看看比赛结果，第一名。我就选择这个了，选择大便，大便能带我有死运。哇！我不可以再拿啊！为什么拿不到那个粉红色？哦，是 ，no！ 不要怪我啊 ！no！ 死定了！害我紧急的饼干。哦 ，no！ 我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哼哼，我肯定拿第一名。Yes， 领取奖励，领取奖励，耶！我去给你们看东西吧。诶，刚推出去。那希望大家多玩这款游戏咯，拜拜。